北京时间的6点16分，我已经起来不久了。由于厦门前往长沙差不多是6个小时，然后我就做了这个表，剩余的时间还剩下1个小时，我就 sleeping。但是我要投诉这个 iPad， 充了1晚上，为什么还没有充满？就是我头发，我可以不扎头的，我散发感觉还行，我散发正常，但是一扎头发脸就很大，这个爆炸。我发现一个人的颜值巅峰期就是稍微长得那么好看一点点，这个期间是在晚上，或许可能在中午，但绝对不是早上。上车了，好了，我没人到了。我刚才车上后悔，为什么带了一件 JK 过去？然后我是一件裙子嘛，然后还有一条裤子是2天用，就挺艰难的。没有吃早饭，所以肯德基已经快到了。有人去找太阳，好，谢谢。我们是几点登车呢？8点04分。来，我的哇，今天好白啊！你看，就这个大长发真显得格外的出众。可乐去掉冰不多，我也喝了一些了，不多。你问为什么那么开始打光？我本人没买，在这里排队，妈妈去买水果。我要想想我有情感的第一项是第二项是再重新看一下该背的背什么单词，然后数学作业。然后我的早餐都还没有吃，也不知道现在在哪里。睡了一会儿觉，现在竟然还有点困。现在我要开始写我的第2篇阅读了，第1篇阅读已经写完了。上车前我妈说水果车上吃，蛋挞车上吃，水车上喝，天气很棒很 nice。要是我们体育课就觉得真的，你敢相信吗？我们第1节课是英语课，第2节课那雨就哗啦啦啦啦啦下起来，然后关键是大家晚上不带伞，深山老林呢，哎呀妈呀，又到隧道里面去。你俩竟然能看见我，阿里给！哎，已经我睡了好久了，已经9点41，我睡了快2个小时。现在这个区域都是绿绿的，对，还可以看看眼睛，啊，就是看一看绿，然后保护眼睛呢。我发现每天去做深度阅读这个东西都是有好处的。这篇作文我在深度阅读上看一下作文是什么？作文是啥？呀，这个作文我肯定不会呀。这个刚刚在火车上用了几分钟画的，就红橙黄是非常好看的，然后之后就有一种元素风的感觉。我们还是没有到，有一些人连起都还没有起，我也在车上呢，就挺卑微的。给你们看看，这都是大佬画的，他这不画原来的，唉，他画的如此的生动，而我竟然在画这种玩意儿，没有被冒犯到。